向晴雨，向晴雨，向晴雨，向晴雨、啊。 夏晴雨，小金接电话。夏晴雨接电话。夏晴雨，干嘛？对不起。夏晴雨。 喂，龙丹，向也联系你了吗？没有啊，怎么了？那我过几天再跟你联系。不是说好要一起面对吗？还是扔下我？ 你怎么在这儿、啊？你看到池宇了吗？池宇，他欺负你了？王才，开灯。好累。 你为什么不接我电话？你去哪儿了？你知不知道我找了你一整天？我以为你。 对不起啊，我怕吵醒你，所以没告诉你。你以后不准再这么悄悄的离开了。嗯 你要是再这么悄悄的离开，我就把你捆起来。好。你今天干嘛去了呀？明天你就知道了。你还有小秘密呢。